市长，你看一下那一锅是什么？那一锅火锅呢？我们这一次呢，哈，又把我们的咖啡加进去。咖啡遇到牛奶会变什么？当咖啡遇到牛奶会变成什么？什么？拿铁，我不晓得。拿铁。我听过。好，我们听过。拿铁是这样做的哦。我知道美酒加咖啡，我们听过牛奶加咖啡。牛奶加咖啡加拿铁，我不晓得。等一下呢，请我们市长哈就把这个咖啡跟牛奶加在一起，那就会像，煮出来就是这样。拿铁锅，等一下可以品尝一下。还有加一点玫瑰哦。还有加一点玫瑰。第一次听到，还有拿铁锅。还有呢，市长，我要跟你介绍一下哈，这一杯哦，这一杯叫做400次咖啡。400次咖啡是什么意思？冲400次吗？哇，那打400次，打400次，这个搅400次，之前网络上很有，400次，然后你要把它搅拌匀之后才能。哇，这个搅2次我就吃喝光了，还是？就是上面那一层是400次，打400次之后，打400次以后的这个咖啡。我让灯光要放这么今天哦，因为我们华山那边夜景很漂亮所以我们就是用夜间开放，让大家赏夜景、喝咖啡。那最重要还有交响乐团。交响乐团。对呀，还有我们的街头艺人哈，都在每一个店家都有不同的演出。所以慎重邀请。在古坑嘛。市长对。好。所以你看这个灯光，你看灯光美，气氛佳呢。礼拜5、礼拜6还有剑湖山哦，有晚上可以第一次开放夜间的摩天，幸福摩天。市长要不要带夫人去坐幸福摩天轮？这么老了不用了。可以在我们摩天轮上面喝咖啡赏夜景。哇，这个太浪漫了，哦，而且市长你去有优惠啊！一个人如果200块，你现在线上预约的话打8折。赶快手机拿出来预约。所以看夜景、喝咖啡、听音乐很棒哦，幸福摩天轮。每人只要200块。晚上。对。好。